好，进入到我们第二个回合的我们的能力展示，名字叫做飞花摘叶。其实呢，这个很简单，就是考验一下我们冠军的腿法的准确性。第一位是我们的奥运世界冠军，我们的邹市民先生，他将要是来帮我们骗烤鸭的。说实话，这道服配上这帽子，突然一下好像厨师。好，我们要请冠军用腿法把他头上的这个厨师帽踢飞，但是又不能伤到我们的运动员。舒英和帅帅，你们俩谁来？我来吧。舒英来，好，舒英来，好，你摆一下他站的姿势，看怎么站你会好踢一点。怎么好踢一点？怎么踢得顺腿一点是吧？就站着就好了。往这边，这样好踢，这样好踢。可以。好。好，你不动啊，你不动啊。你别动，别看他。别看他，别看。哎，那个。别紧张。我等一下会请导播回放，所以你最好管理一下你的表情。作为冠军，我们不能有那种一丝的恐惧，好不好？就那种无所畏惧的感觉，好不好？好，来啊，加油啊，来走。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开始。什么值得鞠躬的？是不是一副活出去的感觉？来看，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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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那接下来轮到我们倩倩上场，这个更难了。倩倩将要嘴叼着玫瑰花，然后我们的冠军用腿法把玫瑰花的花瓣踢下来。我想问一下，如果可以投保的话，你想保哪？保命吧。有这么严重吗？我的大好年华就放在这只玫瑰花上了。其实是放在人腿上。好，我现在比较担心你这个花梗啊，比较硬，一旦没踢好，你这一口牙就没了。第一次听说牙宝，好，咬的时候要松一点，不要太硬。对，人家说了，你咬的时候松一点，松点，刮着脸，不要咬的太硬，它不好咬，你知道吗？你就想象它，你想象它是个烟斗，对，烟斗雪茄啊，你没抽过啊，可以，好，这边不要紧张啊，来，好，我这表情很难控制啊。但是你别把肩膀露给他，肩膀哦，对，肩膀往后，切这个姿态，哎呀，好紧张。好，帅帅上场了。就是往上踢那一瞬间，那个花梗就顺着我脸上去，我就感觉被人啪啪打了一巴掌。我觉得这个已经没有什么难度了，这个。对，我觉得我既然玩儿，给你来个考验，一个厉害的。哇，可以吗？可以吗？必须可以。好，来吧，这样来。你是在家跪惯了吧你？站起来。这哪个是最舒服的？你给我你最舒服的位置，我就到哪个位置。我来这边向观众踢吧，对着观众踢。唰！跪惯了，再跪惯了。不要这样，起来。
得摆个 pose。哎，那我如果把盖儿摘了，它会不会踢出来那个水就哗飞出去，超帅的那种感觉，要不要？你说啥是啥。我看那个拒绝，因为孩子太矮了，他其实还要再高点。哦，偏矮是吧？他不好发挥，你把腿啊并拢，站直了，对。对啊，男子汉站直了，来。这一次你不要再踢矮了，这一次你不要再踢矮了。别踢矮了，这个。不是。他们只能踢高。他们只能踢高。别躲别躲，你别躲别躲，怎么样，我帅不帅？刚才通过能力展示，我们已经感受到了我们两位世界冠军在这样一个属于他们自己的舞台的绝对优势。